起势，吸气，以中指为轴心，双手翻起上提与肩同高。吐气，肩膀放松，两手肘下沉。吸气，手掌向内画圆，翻掌下按。吐气，身体配合，两手下蹲，金刚倒对。吸气，身体以脊椎为轴向左转，两手掌画圆捧起。吐气，身体右转，两手朝右画圆下捋。吸气，左手从外侧与左脚画圆螺旋而起。吐气，重心下沉，左脚向外30度铲出，肩膀略靠，左手挑起，左手内旋按掌，合裆，重心下沉，开裆，右手拧拳画圆上提，右拳与鼻同高，脚掌勾起，吐气正脚，气运丹田，双手下降于丹田位置，以肚脐为圆心，由左向右画圆，一共旋转3圈。手向下时吐气，向上时吸气，调匀呼吸，身体保持正直。懒扎一，双手遍掌，右手指尖朝上，左手指尖朝下，两手向外画圆。接着重心左移，双手胸前交叉，右脚螺旋抬起，左脚弯曲，重心下沉，右脚向斜后45度铲出，右手画圆砍出成右弓步。右脚外旋开裆，双手画圆打开，抱虎归山。左手放松，随身体右转，画虎往前搭。身体后坐，双手下捋。身体左转，双手往左上方捧起。右脚往右前方45度跨出，下坐成小马步。单边，双手下按，往左边水平画圆，右手呈钩掌置于左掌上，双手立圆绕腹部1圈，重心移到右脚，右手提钩，重心下沉，左脚螺旋铲出，左手随重心左移砍出，右手提钩，右脚外旋开裆，双手配合腰裆画圆打开。下式，右手放松向下画圆，然后两手掌朝外，往上往后画弧，重心后移，右手呈雕手，左手掌随身体下沉，上步七星，右脚前移成小马步。吐气，双手向内画圆旋转，并以如此方式旋转3圈，退步跨虎，右脚勾于左脚膝窝，右脚向后退成左弓步，重心移动成马步，两手向内画圆。接着双手来到身体右侧，闪通背，右手下画，右手掌外旋，左手掌上抬，以左脚为轴心，右脚后转180度，摆连腿，重心前移成左弓步，双手分开，右脚外摆，当头炮，双手由下卷起，顺势螺旋打出。收式，双手顺势下画成瀑布，右手至腰际，肩膀略靠，左手挑起按掌，右手拧拳上提，右膝提起。吐气，右手右脚同时下落，两手由身侧向上捞起，两腿随之伸直，调匀呼吸，一手丹田，完成整个练习。